OK，你们可以画了那个 G 水的例子，把那个 H2O 啊，Mickey Mouse 画出来。他讲 Lucas 等 label 啊，你要 label。OK 啊，我们等大家画一下啊这个 G 啊，因为他叫我们 Lucas 等 label，所以我们要画要 label 一下。OK，水的例子啊，啊给太多位置了，其实还有我们一个 water molecule 罢了啊，water molecule I，那你可以这样连在一起哈。然后 label，OK，你看答案的话，它是这样写啦哈。你要指它 label 的话，你要这样。如果我用红色啊，你要这样指这两个，然后写 hydrogen 也是可以，然后这个 oxygen 也是可以，OK，只是画蓝色的也是可以，画了吗？嗯，要 label 啊，总之画东西一定要 label 的。你前面写那个大字母的 H 跟 O 也是可以，不是全部都可以这样啊。其实这个不是 short form 来的，你知道吗？这个 O 跟 H，这个是它的那个 periodic table 那个 Jadwal Berkala 里面它的符号来的，所以其实我们可以算是有 label 了。所以那个红色，我的红色你没有写，不要紧，OK，很简单啊。好，这个一样，你看哪一个可以做的，你做一做先。然后那些短的啊，还是啊，donkey 这个东西啊，donkey 是什么？要写出来发生什么事情啊？它是酸性加碱性变中性啊，OK，所以上面是酸性，下面是碱性啊，然后它滴滴滴滴滴，这个过程叫滴滴滴滴滴，你记得吗？我教过的，OK，看哪一个可以填的填了先，或者是思考一下先。看哪一个能做了啊？做了先啊。那个酸性加碱性变成盐加水，你记得吗？试下把它的盐的名字写出来，那个是它的 bersamaan perkataan，酸性加那个碱性变成盐和水，盐加水。
OK， 好来呀，faedah yang digunakan，所以用什么方法？这个滴的方法我讲什么？滴，很滴，penticatan。Apakah faedah penticatan？我还有强调过一个东西啊，他问你这是什么 process，这是什么科学原理，什么过程啊？这个叫综合 penetralan。如果他问你卡 A 大什么方法，你要怎么讲一声啊？改天啊，问先啊。卡 A 大你要用本 tetradan，因为综合有很多方法的，这个用滴的方式叫本 tetradan，知道吗？说你要看他问你什么题目咯 ，OK？Oke, 接下来cadangkan satu penunjuk P yang sesuai digunakan untuk menunjukkan takat akhir penetralan。好，这个课本还是哪里？我记得那时他们用的是什么来的？粉红色的那个来的吗？是不是？不记得哦。OK，它是这样的，因为它下面是碱性嘛，哈，那个粉红色的是它只 phenolphthalein 哦，它只是碱性的时候是粉红色，中性过后还有酸性它都是没有颜色的 DW 完了，所以它就可以用 phenolphthalein 哦。当然你用其他苯论就 semesta 也是可以，苯论就 semesta 是酸性就红，碱性就蓝，中性就中性就青这样的吗？那个是本轮就 semester 嘛。OK，我们看各种的本轮就啊，你找回去你的笔记啊，我记得我抄过给你的这一个。OK，本轮就本轮就什么嘞？哈，我讲本轮就acid alkali 全部，因为我要全部 images。OK，这个青色的好像还不错。那本轮就 semester，那如果 litmus 我们很少用了。我们有三个，我记得课本有给你三个还是什么这个，open image，哎呦，看到这个啊，等一下错了的，错了，因为有笔录出来的，哪里是笔录？乱乱讲 p h e n o s t r a l i n 是粉红色，我要找终点了先，我看那个对的先，I think 是这个是课本的，OK，这个是课本的，应该是，如果没有记错啊，我看这个样子有点像。phenolphthalein 是 alkali 的时候是 merah jambu 的吗？粉红色的。本轮就什么呀？它是各种颜色的。但是如果是讲最酸性、最碱性还有最中性的，它是红、蓝、青。本轮就什么呀？是很容易记，它跟我们石蕊是指一样的，对吗？石蕊是指酸性红、碱性蓝，中性没有啦，中性我们自己记咯，青色咯，它们两个的中间咯。methyl jinga 就不可以用了，在这边，因为 methyl jinga 是它会秀酸性罢了。methyl jinga 是酸性的时候红，可是中性跟碱性都一样是黄色的。然后你看我们的这一个实验哦，它是下面是碱性会转成中性，碱性跟中性如果用 methyl jinga 两个都是黄色哦，就肯定不可以了。这些我们也是要懂啊，你不会当这没有这个实验没有用到，不用看，我们要看，万一这个实验它出一个错的，他讲他加 methyl jinga，然后这个实验做不到结果，为什么呢？因为用错了啦，对吗？说其实这三个我们就记起来了，OK？所以你可以用 phenolphthalein 或者是 penunjuk semesta 都可以。cadangkan satu petunjuk，还有他叫你建议一个，然后讲到它的颜色上会有什么改变，OK？在最后的时候它会转成什么颜色？所以你可以讲 phenolphthalein，然后它会变 bertukar menjadi merah jambu 这样了哈。不是sorry tidak berwarna，它从 merah jambu 变成 tidak berwarna 这样咯。OK，menjadi bertukar menjadi tidak berwarna。如果你懂它原本的颜色也是可以，它从 merah jambu 变成 tidak berwarna。OK，penunjuk semesta 也是可以，bertukar menjadi hijau。biru menjadi hijau 也可以。
The color change that can be observed 啊，它没有要你写之前的颜色，你不用担心，它要的是 perubahan warna yang dapat diperhatikan pada takat akhir penyusulan。说你要提到这个最后颜色就调，如果你要写前面的，你要确保你写的是对的啦。两个其中一个啊。OK，来，所以呢，现在他讲哦，这个是 perubahan pH，这个是它的那个 pH 的改变啊。OK，在它OK，看啊，这个是什么啊？这个 pH 是假设哈，那个颜色它从1到14它都看得到，它用的是假设啊，看啊大家，它用的是这一个本轮就什么这一个，所以它的颜色怎样改变，它都看得到。大家看前面啊，喂，它的颜色怎样改变，它都看得到哦。它滴了几多，然后它的颜色慢慢转变，所以这个是它开始滴到5cm3的时候，这个颜色慢慢转变了，滴到10cm3颜色慢慢转变了。它颜色转变好，根据这个表了，它就知道 pH 到哪里了咯，所以它看得出 pH 越来越高，越来越高。OK，现在题目问的是讲，看啊，题目问的是讲，这个我擦掉先啊，因为会影响到。OK，berapakah isi padu acid hydrochloric cair yang diperlukan？需要多少的这个 acid hydrochloric cair 啊，来 menetralkan larutan natrium hydroxide？需要放多少的这个 acid 才可以中和掉？这样做啊，我们这样做，哪一个尺？大家哪一个尺？考试的时候你要画给他的。其实我看啊，OK，哦，maybe 不用了哈，但是有可能他会叫你画的。画这个东西，从气，因为 neutral 是 pH 气，对吗？从气那边画了，转弯下来，哇，准，好，这个就是我们的做法了。从气那边啊，转弯下来，OK，因为 pH 气就是中性咯，OK，所以其实需要几多啊？需要30cm3写啊，这个写在第一题下面那一题啊，需要30cm3，这个啊，他讲需要多少哦？OK，蹲就干哦，他有教我们画啊，第二题他就是有教我们画蹲就干，所以这个我用回这个笔画啊，你用 dash 也可以，用线也可以，不要紧的，没有关系到这个，OK。直接划线也可以，dash 也可以。好，tulis bersamaan perkataan bagi tindak balas yang berlaku。所以这边的酸性跟碱性啊，acid hydrochloric 跟这个 CHA 你就可以不用写回去了，因为我们 CHA 就是很淡的，我们要的只是它的那个重点罢了。acid hydrochloric 跟 larutan natrium hydroxide 啊，来呀、啊，看啊，所以这个怎样写啊？acid hydrochloric 加 natrium hydroxide。OK，来跟我讲变什么？变什么？那个盐怎样写了？盐加水，把那个水加盐也可以。盐的名字怎样写了？谁的头谁的尾？acid 的头就讲 acid 哦，好像所以那个碱性的头啊，natrium，然后碱性的头不用改名字的，acid 的尾，hydrochloric 变什么？chlorida，这个比较特别的，就是 hydro 是不用拿的，OK，sulfuric 变 sulfida，什么 nitric 变 nitrate，hydrochloric 变 chlorida，OK，所以加 I 有没有大字母不要紧啊，这个不用担心，natrium chlorida 加 I，OK，这个是送分的
你要跟他记起来哦，考试课本那里你是读一读。OK， ubat gigi bersifat alkali， 说其实牙膏是怎样呢？牙膏是碱性的哦。我们除了刷干净之外呢，那个碱性是很重要的，因为细菌是产生出酸性的，知道吗？来腐蚀掉我们的东西，我们的牙齿啊那些。说碱性是要中和掉细菌所产生出来的酸性，你知道吗？不是杀菌罢了的嘞，牙膏不是杀菌罢了的。是那个碱性哦，它要中和掉细菌所产生出来的酸性啊。等我啊，对，所以其实它的重要性是讲，所以他讲satu kepentingan lain menggunakan ubat gigi，他要的是另一个重点啊，我刚才讲的了，另一个好处，他讲除了刷干净，还有什么重要性，就是中和掉酸性了。OK，所以你这样写 ubat gigi mengandungi OK，magnesium hydroxide，你不懂 magnesium hydroxide 不要紧的，你就讲 mengandungi alkali，或者是 adalah beralkali 也可以。总之你要讲到它是碱性就可以了。hydroxide 就是碱性，如果你不会这个什么 hydroxide，你不懂吗？不用紧，你讲它有 alkali，OK，yang dapat meneutralkan acid yang dihasilkan oleh bakteria. Bakteria. Oke. Dapat supaya tidak merosakkan gigi lah. Bakteria yang merosakkan gigi lah. 就是那个酸性是会破坏我们的牙齿的。他这边讲 bertindak ke atas makanan di celah gigi， 不用调这样复杂的啦。他讲对那个牙齿的缝隙啊的食物啊会反应啊，不用嘛，就是破坏牙齿。OK，Susan membeli sebuah pencuci baju jenama baharu， 他买了一个新的洗衣粉，它没有fully sensitive， 就是它不会皮肤敏感的，但是他触碰了这个洗衣粉之后呢，他的手很痒，他叫我们解释一下，他不是皮肤敏感哦，可是他动了的话他的时候呢，他的手就痒痒哦。OK，这个就是所谓的腐蚀性啊，酸性、碱性都会的，只是碱性平时哦，那肥皂啊一点点罢了，我们没有什么 feel 了，我们的皮肤是有一点点碱性，只是我们的皮肤是有一点点酸性的，sorry 对，我们的皮肤是一点点酸性的，so 然后呢，它的因为你黄色哈，是我们讲皮肤说现在他讲那个洗衣粉让他的皮肤很痒，OK，你要讲因为它的特性，因为它是有腐蚀性的，你知道吗？Serbo，他讲 terangkan keadaan ini serbuk pencuci baju adalah beralkali dan bersifat mengakis，所以它不会一下子把你的手烧掉，但是就是会破坏我们的细胞哦，弄到痒痒哦。OK，所以他想要 menggunakan kertas litmus 石蕊试纸来 test keasidan atau kealkalian serbuk pencuci baju， tulis semua prosedur， 把它的程序写出来，你靠 K8 写出来啊，这个没有东西很容易的，石蕊试纸吗？你又不是不会是吗？首先放一点洗衣粉进去杯，第二你觉得要放什么？Yes， 这个分数一定是给加水的，因为如果干干的话是不会有反应的它是不会 show 它的 sifat alkali 或者是 sifat acid 的。如果没有水的话，一定要有水，所以 tambahkan sedikit air， 还是 tambahkan air， 总之你有 tambah air 就对了的这个 untuk melarutkan serbuk pencuci baju， 我跟着他罢了这个，但是我可以跟你讲的是，它的重点是要加水就对了。第三，直接了哈，放水是指带上 ，OK，uji larutan dengan kertas litmus 什么嘞？kertas litmus 什么嘞？两个都要，我跟你讲，知道吗？
merah dan biru，只要这么两个都要嘛。万一红还是红，它有可能是中性的，对不对？蓝还是蓝，它也有可能是中性的啊。所以我们两个都要 test。说红没有变，蓝没有变才是中性，红变蓝碱性，蓝变红酸性嘛，就是说两个都要 test。就是它不是 Gedas Litmus 了咯，它是另外的了，有很多种的，它那个叫 Gedas pH 应该是啊。说普通的蓝色、红色石蕊试纸就是这样了。OK，好，我现在这样翻阅一下，因为我不懂，我有时间教你到多少，因为我们还有一堂课罢了。说如果你回去可以自己做的话，你读掉哈咯这些题目，哇，后面的其实也是啊，这个也是，其实你可以看到我后面是有放答案了的哦，只是我想要讨论一下啊，尤其是这种题目也是啦，你读一读，他讲话啊。我下个星期再跟你讨论，maybe 你自己做啊，你可以，你要做完也可以，你要自己做这个圈圈啊，自己看答案啊，有问题你再来问我也是可以，看一下，你这样看了，你顺便看一下哪一课比较多处长处，然后你就要 focus 在那些课了，尤其是它的手作题目，OK，OK 啊，我们到这里先啊，见，再见，拜拜，拜拜老师。拜拜。